宝宝，快来，看好给你买了什么东西？来喽来喽！一个小帽子，好看好看。再来一个项链。我看我看。让我们一起摇摆，一起摇摆。还有这个，滚滚最喜欢的磨牙棒。滚滚，快看我给你买了什么好东西呀？又买，家里都没地方放了，你还买东西？滚滚，你啥时候代言的麦麸的8伏猫粮啊？你看你们俩长得一模一样啊！真的假的？我看看。前两天你不是肉吃多了不消化吗？我特意给你找了这款8伏猫粮。8伏是麦麸迪旗下高端天然品牌，讲究丛林食谱，肉骨内脏加天然植萃。天然植萃是一种比益生元、益生菌还要好的超级食材，更加温和不刺激。就是，不要以为只有你们人类才需要定时补充膳食纤维哦。而且还有90%的肉骨内脏为基底，荤素搭配，好吃好消化。吃完饭再来泡一杯猫猫茶，搅和。来一杯小猫茶吗？都递到嘴边了，那我就浅尝2口吧。味道不错。宝，我还给你买了球球，我们来玩球球吧。宝贝儿，我的枪法很准的，我可以瞄到你的鼻子，但是打中你的眼睛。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真的打中你眼睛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想这是吸引力的定律，找到你想对你说在一起，我很